来，朋友们，看这个是什么？大家知道吗？这个就是一块蜂蜡。说实话，这个小蜜蜂它的功劳还是挺大的。有一个朋友们看见了我拍的那个土蜂蜜，看见了里面那个蜂蜡，就让我太爷给他搞点这个蜂蜡。我太爷直接搞了这么一大盘，你看，这么重，我拿都拿不起来。你看这个蜂蜡对我们的帮助还是挺大的。有些人可能会疑惑，这个蜂蜡它是什么？其实，我们要制作土蜂蜜的时候，这个土蜂蜜在蜂巢里面，所以说要挤压把土蜂蜜给挤出来，然后挤完以后的那个杂质把它提炼出来，就变成了这个蜂蜡。你们看看。这个蜂蜡它也是非常的好的，它对于我们的价值也是非常的多。你看，这么一大块。我记着以前我们村里有人去世了的时候，那个灵堂前面摆的那个蜂蜡蜡烛就是由它制成的，特别耐烧。首先找来这一块蜂蜡，然后给它切成小块，再用再给它融化了以后，再找来一个模具和蜡烛一样的模具，然后给上面钻个洞，再把棉花搓成线放进那个洞里面，再浇上这个蜂蜡，然后等待4个小时，等它凝固了以后，再给它脱模出来，就是一块非常好的蜂蜡蜡烛。蜂蜡蜡烛的话特别耐烧，它的本草价值也是非常的好的。还有那些爱美的姐姐们啊，首先把油橄榄油和它放在一起，然后再把它给切成小块以后，再给它融化了以后，再把它和油橄榄油倒一起以后，就变成了一个非常好的擦脸油，可以用来擦脸。对于我们那种爱美啊爱白的姐姐们，这种就是非常好的。然后还有，记着以前村里的人有了那种红木家具，特别珍贵的红木家具的时候，就会把它用来融化成水以后，拿那个抹布蘸上去给它擦，越擦越亮，越擦越漂亮，越擦越美观。你们说对不对？来看看他们这一大块，它的价值还是挺多的。我尝一下是啥味道。没有什么味道，一点味道都没有，就跟那个就你在外面买了那种蜡是一样的，就那种蜡平糖，你们吃过了没有？就蜡平糖，你把里面的果酱吃完以后，外面的那层蜡就是它的味道。我严重怀疑蜡平糖就是由它做的，你们说对不对？来看看，这么一大盘，估计得用好久了，你们说对不对？好了，蜂蜡大家认识了吗？好了，再见。